大家好，我是骆小日。前几天不是去上海颁奖嘛，回来之后身上老难受了，兄弟们，应该是感冒发烧了，知道吧？然后一直咳嗽。今天可能就发不了视频，晚上也播不了了，这实在不好意思，你们不用等我了，知道吗？然后还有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，就是小少罗现在改名了，暗区破产了怎么办？很简单，兄弟们，只需要打开微信，然后在这里搜索少洛电竞，知道吗？搜索少洛电竞，然后这个下面这个少洛电竞就是了，兄弟们。除了这个热成像单子，其他所有单子都是10分钟不清楚不算保底的，兄弟们。我觉得你们可以去我的少洛电竞点2单，这样我就能圈到大米了。